为着遐族民众的徛家安全，福兴乡社尾村长是非常的大心，免费来帮居民装树花。只要年满80岁或者是行动不便的长者，村长拢会去安装，来降低长辈跌倒的风险。摕着工具，村长是来到民宿，来帮长辈安装安全的扶手。船长表示，安装安全扶手是希望长辈伫个变数了后，徛起来的时阵避免发生意外，互徛家安全加一份保障。阮今仔做装的这个对象吼，基本上是讲80岁啦吼，是伊行动吼，较不方便的，是讲厝的甲两个老伙仔吼，我就家己是迄个装这个安全扶手，吼，互因来使用。安全扶手讲起，咱迄个来迄个上厕所即个部分，因为咱坐久，人有时啊，头壳会感觉会晕爱闪，吼，就即个安全扶手上，互因会当讲自立，互因会当讲爬起来，吼，安尼正常，一个生活。船长表示，徛家安全是相当重要，就有各种的防护措施来保护居民的安全，避免发生意外。新中华新闻蔡中清复兴采访报道。